我们先将雷切机的周边设备，压缩机、水循环，还有鼓风机先把它打开。接下来开启主机的电源，将钥匙往右边旋转，并同时确认雷射头出光的按钮也是往右边旋转，然后旋转轴是往左边关闭。开机之后，雷射头会做归零定位的动作，定位在上一次定位停止的地方。将准备好的木板放到雷切机的平台上面。我们可以使用面板上面的上下左右，将雷射头定位到木板的左上角，移动到位置之后请按一下定位，或是手动移动木板，将木板直接对齐雷射头的左上角也可以。接下来就是调整平台的升降，在机器的右手边有上升跟下降的按钮，可以将平台做上升或者是下降。同时我们将准备好的焦距尺拿出来，那这个是厂商提供的 9mm 的焦距尺，那这个焦距呢是指雷切的头到木板的距离，我们要调整到刚好9mm。 那所以如果距离太宽，那我们就必须把平台往上移动，距离如果太紧，那我们就必须把平台往下移动。那所以上下的调整一直到焦距尺刚好可以塞到雷射头跟木板中间，然后能塞刚好可以走过去，这个就是调好焦距了。那调好焦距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焦距尺拿走。因为刚刚我们有调过焦距，所以木板有动到，所以我们再手动把木板调到左上角对齐原点的位置。将准备好的档案放进机器的随身碟的插孔。我们先操作将主机的目录退出到根目录，然后呢要读取随身碟的档案，所以将选项移到 U 盘，按确定，然后读取 U 盘的文件，读出来之后选到你的档案，将你的档案复制到，用上下左右复制到内存。复制完之后，我们按两次退出，回到机器的主目录，然后选择你的文件之后，按确定。这时候机器会将你的档案读出来，那请你确认一下是不是你的档案，如果是的话，可以按一下边框。这时候机器会在你的木板上跑出大概雷切的位置，请确认是不是位置有没有问题。如果这时候跑框的位置有问题，那请你更换档案，或是再调整一下木板的位置。确认没问题之后，我们就将设备的盖子上盖关起来。在关之前呢，请你先确认两边有没有小朋友或其他的物品在旁边，注意安全。关盖之后就可以直接按启动。这时候雷切机就会开始运作。
根据你的指示，那雷切机呢就会开始先做雕刻的部分，那雕刻完之后就会把它的外框给切下来。那么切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打开盖子，把你的作品直接取出来。那这个就是做好的雷切雷雕好的一个钥匙圈。设备使用完毕，先将钥匙往左边旋转，关闭主机，再关闭周边即可。